大家好，我是大雷，今天去发货，然后顺便去看看这个车。这两天听它的底盘位置，嘎哒嘎哒响，特别的厉害，可能是这段时间拉货拉太多了，然后有点问题。现在去看看去。 到地方了，奥通，来好几回了，就因为这个响。没，你来多少回没事，你让我听着。对，这回让他听着。上回有我那回来没听着吗？啊，是吗？没事，你看，哎，又一个，听着了？听了吗？你给我开，来，越蹲越响。你给我来。哎，你看又来了，嘎噔一个，好像后边呢。对，后面。你踩刹车了吗？没踩。那踩响时候没踩啊？你就上哪嘎土道，土没有坑。它一颠簸吧，一拐弯，越打转向，你不是快慢它都响。你要是平道，它有坑，有时候都响。哎，又刚才响了一下。哎，后边了，我上后面。啊，你特别上土道，上备箱里，你上备箱里。停下是。哎，又响了。你看就响了吧？你蹲，只要你蹲它就响。他妈指定哪路是湿化了，看不着啊。 在这儿开啊！没让你松了吗？让他们。让我老叔给你关。你蹲，你就蹲，你看，你就蹲。看嘎嘎的，比这响多了。右后轮里，在这底下。右后轮是吧？右后轮你就找吧，指定螺丝湿化了。你看高峰俩，找完了之后，让他们就这么试，不响就原则。 太猛了，这车开的。不是，我要拐弯，我要原地，我这就必须原地，我要试出来，要不你没法走。啊，这家伙车太猛了，让人开的，害怕了都。原地试。不是，你就找那个深坑吧，只要你打舵，它就响。不是，哎，你听着啊。那是不是就出来了？原地试就出来了。这没有坑。 比如说你找那个坑深地方，你别打死舵。现在不用有坑也能试出来。你看我刚才咱家拐弯不也有吗？对，有，但是说呢，它没有那个响，你知道吗？就在院里。俺在家比这响才厉害。这不是这个响，比这脆着。你家打死舵，你就蹲这个坑。嘎哒嘎哒。 听着了吧？回去查一下。我告诉你原地怎么试出来就好整了，要不你不能整把完了再试一把，太费劲。等会儿原地我看能让你试出来。听着了吧？对。这个感觉原地都能试出来，怎么能找不着？不是，他头两天没这么严重，根本就没有。头两天比那个跟那个差不多，那回我来。关键他来的时候，他来了吧？那回他整吧，对，整吧，还稍微能强两天。强一天，讲完了又响了。今天好像觉得特厉害。这毛病已经试出来了，现在准备检查一下了，看看是不是哪个螺丝松了。就这样升起来了。它是前面响吗？后面。后面啊？对，这个听是后面。它是原地能试出来。那天我俩听的时候一点声都没有，今天一下就试出来了，嘎嘣嘎嘣的还。 这样真响。还有吗？来，你试一圈，蹲一个。还得试一圈是吧？还有啊。 等带我一个，自己都会上来了。这活常干，厉害。还往那个灌气那边走吧。灌气。这个是试车的地点，有一些坑坑洼洼的路面。左右打舵，大幅度打舵，对，就这么干。这回没了是吧？我也没听着。
有3根松了。对，就是说你来回跑那个蹲的道，它来回蹲，螺丝已经松了。那这已经拧的时候就感觉出来了。对，能感觉到。待着，他给我拉回家了。第2次放出来了。这不响啊？这反正是没听着。回去再试试吧。找着地方了吗？后面有3根那个螺丝是松的，已经紧上了。来回蹲坑，来回拧。不行，你再试试，你再去看看试试呗。我在这等你。怎么样？这回还行啊？没听着。没听着啊？还在保养之内。你问问。这个咱还在保养。你问问。那我问问他。在保吗？这个？几年了？你就说不到1年，就刚才这个毛病，那个多少钱？我先结下账。啊，那个那么地儿吧，开走。开走啊？行，那别因为我录视频那个。是跟他没有关系啊。行那我走了啊，谢谢。行，明天慢走啊。哎，这车刚才也试完了，应该是没啥问题了。好，我是大雷，今天视频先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呢，记得点下关注，谢谢。